艺术水阁好，各种解说两句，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来讲一站三国的故事。咱知影东道手下一个部将叫做华雄，来到18路的诸侯场外骂战。18路诸侯派出来，来一个一共抬一个，来两个一共抬一箱。抬到尾啊，这上叫的拢抬完啊。剩一个马强手关羽讲，互末将出来见看卖咧。关羽还未自我介绍咧，因小弟第三个张飞先讲啊，讲对啦，互阮二兄出去啦。你若唔愿意出去吼，活活要甲绑伫死树丛啦，委屈你哦。活活要绑伫死树丛，用马做比拼的台湾俗语。我哪有另外人一款讲法，讲千里马绑伫将军条，就是讲大材小用，就是讲有力出无路。咱知影，三国内底上界奸巧的，就是曹操白面的。即马吼，看当即个唔知何方神圣，18路诸侯竟然为为通好坐呢？老毕关公曹操，因是后壁咧立正的呢，啊，佫无身份无地位的就对啊。曹操看讲即个遮假咬，就捧一杯酒出来。讲来，这位将军，我敬你。这杯酒啉落，才出去甲华雄相见声款。关羽酒甲接过来，甲囥来讲：我人台湾，啉来，这杯酒才啉。啊，众人拢知《三国演义》罗贯中有写，讲关羽出去，搁再啉来，人头干咧，迄杯酒还袂冷。关羽温酒沾华雄，国酒啉落，众人咧甲拍扑啊讲，但唔知这位英雄什么款的背景。关羽真客气，伊讲吼，人讲四脚马啊，有时也会着踏，就是四脚马咧走啦，四脚唔着真平棒，走了真在。我哪会去踢着石头会着踏啦？唔是我教，是因为华雄头拄啊，咱派出去这勇将，一个拢死在伊的手下，伊的体力也有限，才会败在末将的手底啦。吼，讲安尼唔就算真顾谦呢？毋过关羽顾谦，因第三张飞都无。讲迄是阮二兄后台啦，一连兵来20条共抬甲赢啦。曹操先甲叫一个讲，赢马是毋通要搁赢一个马路仔呢。即句话就是讲吼，已经互你赢饺啊！恁二兄关羽吼已经华雄台湾，入来到遮众人咧甲拍扑啊，赢饺毋通要搁赢话啦，赢马就好啊，毋通要搁赢一个马路仔转来牵马，无遮好运的代志啦。这拢是用马做比拼，真技巧真艺术。内容真奥妙，趣味的俗语话。